好，小猫的胡须在哪里呢？在这里。那它的手呢？它的手怎么比呀？它的手哦，在这里。那它的耳朵嘞？耳朵在哪里？在那里。那它的斗仔在哪里？斗仔在哪里？斗仔嘞？斗仔在哪里？斗仔那里有一个元宝。你们看到元宝？元宝。你看元宝。有吗？有没有看到？比给妈妈看好不好？好，在哪里？好。好好玩哦。那小猫可不可爱？那你要不要唱小花猫的歌给妈妈听？我是可爱的小花猫，喵喵喵，喵喵喵。我是可爱的小花猫。你没有唱，快来一起玩游戏，喵喵喵，喵喵喵。我是可爱的小花猫，喵喵喵，喵喵喵。快来一起玩游戏，你说耶！小猫怎么叫？喵喵。